人手一只手机的时代，2020年母亲节前夕，彰化县和美镇的居民面临了这个突发状况：手机怎么突然没讯号？在屋子外只剩下2格，屋子里头更惨。接下来根本就收不到，连1格都没有。网络话未通，电话未通啊，对对对，一定要 WiFi。基地台到底该走还是该留？这争议延烧了1个礼拜，终于落幕。原来在甘井里，之前有民众发现，当地有工厂竟然设有基地台，起而向地主陈情，地主也转向电信业者抗议，业者只好配合，就这么断讯了1星期。一断讯，大家也才惊觉，现在人的生活习惯根本不能没有手机。既然生活离不开手机，那就要带您了解它。如果你以为你的家里附近没有基地台就没有电磁波，那就大错特错喽。接下来颠覆你的旧观念，跟着我们来做实验。你看到现在我的手机是4格讯号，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在大同大学，这里量测电磁波在国内是数1数2有名的。这里有一间实验室叫做无反射实验室，隔绝的是什么？隔绝的是外界来的电磁波。第一个实验，锁上门，完全隔绝外面的基地台讯号。我们模拟社会进入最原始状态，用频谱仪测量，真的几乎没有电磁波。这个时候手机也没讯号了，但在现实生活不可能回到像这样的原始状态。第二个实验，我们留了一点点门缝，让手机只剩下1格讯号。我觉得对，留个缝。这样啊。对。然后再按一次。这模拟的是我周遭的主要基地台断讯或拆除，但远处可能还有微弱的基地台讯号。如果这个时候电话响起，哎，老师真的有了。这有一个就有了。所以这个就是在显示，它现在在抓讯号。对对。它现在要在更远的基地台抓讯号。对对。它反而是更强的功率。是。哎，又有了。又有了，就是现在它很难通讯嘛，所以它一直在发射找基地台。原来手机是很聪明的，当你附近的基地台断讯，而你又想讲电话，它反而会更努力搜寻更远的基地台。这个时候电磁波反而就是整个往上冲。那你为了要跟远处的基地台能够跟它联系，你就必须要发比较大的功率去跟这个远处的基地台能够沟通。所以你的手机就在你的身边，这个时候你收到的电磁波反而越强。依照国际规范，每样产品都有电磁波暴露的标准，在1平方公分的范围内不能超过1毫瓦，而台湾跟世界接轨，也采用国际标准。另外，在基地台的设置上，同样也采用1毫瓦的规范。基地台越多，电磁波的功率反而是更小。更何况，政府也做了双重把关，规定基地台在选点的时候，水平前方15公尺不能再有建筑物，保持距离以测安全。所以民众看待基地台，不用再用异样的眼光自己吓自己了。